今天了，时间过了，初心不改。公路死去，完了，是个好事。 根本没有容身之处。就算是这样，我还是不能离开这个家，因为爸爸已经决定要我立马成为继承人。要是拿下了玲珑山，又干掉了赵德柱，这玲珑旗倾泻了什么？哪个 AD 不吃走呀？